2013年入河杯的最新的设备，跳远的设备。那这一组设备呢，我们耗资的几万块的一个工资，那促成了这个跳远的一个设备。那这个设备里面有我们从130公分到148公分的宽度。那高度方面呢，我们就是以那个美国的那个规则里面的一个高度。那个宽度呢，我们以15公分的宽度，总共有5片装的那个跳远的设备。一般的话，我们有设计到一个收纳的一个功能，你可以从最小的收，因为我们尺寸都已经有 size， 都已经有设定那个很美的 size， 所以说收纳的话是非常的没有问题。入河敏捷犬，等你来挑战。